Hello，各位，欢迎回来硅谷101。终于啊，这是我们盘点十大 NFT 的下集视频，也是呢我们的第三个视频。没有看前两集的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首页，点击上集跟中集。好的，那来到我们倒数第四个项目，名为 Noun。没错，就是咱们学英语语法的第一节课的时候学的那个单词 Noun。时间来到2021年8月份 ，Roblox 呢，刚才在前两个月大火了一把，生成艺术这个概念啊，再次被极客们一番魔改，诞生了一个新的爆款项目 Nouns。Nouns 减少了艺术的成分，而在计算机算法上有了新的造诣。在外形上，一个 Noun 由五个特征组成：背景、身体、配饰、头部、眼镜。而在技术上，这个项目的渲染技术据说是特别出众的。每个 Nouns NFT 都是一个由算法生成的比特风格社交头像，其高效的 RLE 数据压缩算法让图片以极低开销转换为字符串存储在链上。这一创新的方式首次出现在了 NFT 社交头像领域，同时呢 Nouns 高质量的智能合约代码被开发者们奉为范本，纷纷借鉴。听不懂没关系，我念完也是没懂，但是团队的撰稿小哥哥严格不让我删掉这句话，说啊，这就是这个项目的牛之处。但是呢，也觉得我们目前没有办法解释的太细，不然呢篇幅太长了，这个视频的成本已经严重的超标。好，那我们留着以后有机会呢，我们再把这其中涉及到的技术还有名词给大家揉碎了解释。反正之前啊这一段总结出来七个字，渲染技术很厉害。另外呢，还有一点很厉害的是 ，Nouns 呢也是原创了一种新的发行方式，与我们常见的一次性发行一万件不同 ，Nouns 呢是采用的是每天拍卖一件的形式。这些图片的数据呢是完全保存在链上，并且呢在线生成，人们永远都不知道下一天是什么样的。那拍卖结束之后呢，会立刻的创建新的拍卖，这意味着在任何时候都只有一个 Nouns 在拍卖。第三啊，这个项目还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在于社区治理。Nouns 呢成立了自己的 DAO， 那敲黑板 ，DAO 它是 Decentralized Autonomous Organization 的缩写，中文呢是去中心化自治组织的意思。就是说，在这个社区当中啊，项目参与者呢可以通过购买或者做出贡献来获得一个 token， 之后呢就可以参与组织的决策、运营还有投票，并且呢享受到相应的权益。DAO 目前呢是不少 NFT 项目的组织方式，据说呢未来还有代替公司的可能。这里挖一个坑，后续呢再让我们好好来挖一挖 DAO 的发展。再回到 Nouns DAO 上啊，第一个治理提案呢是分别向六家慈善机构捐赠五个以太坊，并且呢已经执行了。大家可以看到 Nouns 里面呢已经有50个提案，并且呢大部分都已经投票之后执行，没通过投票的提案呢就被放弃。比如说向乌克兰捐赠51个以太坊。毫无疑问的是啊 ，Nouns 在 NFT 中的地位呢也被商家们认可。美国著名的啤酒品牌 Bud Light 就和 Nouns DAO 合作了美国超级碗的广告。这个被称为美国春晚的比赛中的广告价位呢，我们知道是30秒560万美元。可见 Bud Light 下的血本啊，也是认为这次合作将有助于啤酒品牌在 NFT 领域当中进一步确立自己的地位。可见 NFT 社区运营成功之后的商业价格潜力是巨大的。最后回顾一下 Nouns 带来的重要价值：第一，引入了更高效的头像生成算法；第二，采用每天拍卖一件的发行方式；第三，成功的运营了 DAO 社群。接下来说一下倒数第三个你需要知道的 NFT。时间来到9月份，一个开创了 NFT 加游戏全新玩法的文字版 NFT 出现了，它就是 Loot。Loot 比 Nouns 更加极简，极简到只剩一个黑色背景的文本文件，由一组随机生成的冒险家战利品参数组成。是的，就是这么的简单粗暴。那之前发布的 NFT 啊，都是创作者把主要内容都设计好再发售给买家，而 Loot 只提供了一个黑底白字的 NFT 框架，首创由买家增加图像、故事和游戏等内容，让 Loot 产生更丰富的价值。这简直是空手套白狼，有没有？那今天我们已经能够在 Loot 的社区网站上啊，看到不少由买家创造出来的虚拟角色和小游戏。每个 loot 都包含了8种装备，8行字中每一行代表着一种装备，比如说武器、胸甲、头甲、腰甲、脚甲、手甲、项链以及戒指。
现在哪个 NFT 没有属性啊？那为了产生随机的稀缺性 ，Loot 合约当中啊会为所有者分配一个 ID， 每个 ID 有42%的几率出现后缀，8.7%的几率出现前缀。一个前缀可能是 Spirit Song 灵魂之歌，后缀呢可能是 Off Protection 防御属性。与 Titanium Ring 钛合金戒指物品相结合，就形成了罕见的 Spirit Song's Titanium Ring of Protection， 中文翻译是具有防御属性加持的灵魂之歌钛合金戒指。是不是有点《权力游戏》里面龙妈的那个味儿了？那 Loot 的出现让玩家的装备资产能在不同的游戏中继续使用更进了一步。如果加入 Loot 演化成一个社区拥有的游戏 NFT 平台，还需要为分散在每个游戏账号里面的装备付费用吗？不，每一个游戏制作者都会建立一个承认 Loot 装备的独特样式。Loot 也是打破了现有的发行模式，直接呢通过在以太坊浏览器叫做 EtherScan 上面的合约进行免费的铸造，而非官网发售，类似于当初加密朋克免费申领的方式，任何人呢都可以领取1号到7777号的 Loot NFT， 那剩余的222个 Loot 由合约部署者保留。Loot 的创始人 Dom Hoffman 来头呢也不小，他在2012年推出了红极一时的短视频 APP Vine， 并且成功的被 Twitter 所收购。Loot 在 NFT 市场的爆火与他们背后的投资机构叫做 Paradigm 的投资和推广带货也关系紧密。Loot 可谓将出道即巅峰演绎到了极致，在推出合成 Loot 和 More Loot 之后呢，由 Dom 发出销毁 Loot 合约密使提案，以消除任何个人与组织作为其所有者的能力，这样促进了社区的活跃。现在呢，已经有十几个项目基于 Loot 开发自己的小游戏了。让我们总结一下 Loot 最重要的亮点。第一呢，打破了图像化 NFT 的范式；第二，让玩家重创生成游戏；第三呢，带来了 NFT 到游戏的可能；第四，让买家免费铸造领取；第五，它是硅谷的连续创业者；第六呢，加密圈顶级 VC Paradigm 的强力支持。到了2021年12月，在加密圈里面已经积累了一定名气的艺术家 Park 发布了名为 Merge 的作品，继 Beeple 之后再次让 NFT 艺术品破圈。之前的 NFT 更多是将成型的艺术品复制分发，而 Merge 却是反其道而行之，从碎片开始合并，最终整个作品的外观会不断的发生变化，成为编写在智能合约上的一种交互艺术。Merge 其实就是众多的单色小球点图片，每一个小球呢又被赋予了 mass 值。用户最初买入的 NFT 就是一个 mass 值为 mn 的小球，每个小球呢有不同的颜色。当用户在同一个钱包里面买入多个小球之后呢 ，mass 值呢就会发生合并，所有的 mass 值累加，比如说 m2 加上 m2020， 最终的 mass 值合并成为 m2022， 数值越大，合并之后的小球呢也就会越大。随着小球不断被交易吞并，最终有可能会合并成为一个唯一的大球。那有一个艺术家是制作了一个可视化的工具来展示 Merge 的吞并过程。其实 Park 发售的是一件未完成的作品，通过一次次和用户的互动，最终共同完成。Merge 采用了一种少见的无限量发售形式，在开放的购买窗口期，任何人呢都可以购买无限量的小球，共售出312,686个小球，28,983人参与了购买。你这个时候会发现，哇，艺术品竟然大众化了呢。Merge 发售的总交易额呢高达9200万美元，一举超过了 Beeple 在佳士得拍卖上取得的成绩，而 Park 的作品总交易额呢也超过了 Beeple， 在所有加密艺术家当中排名第一，也成为了整个艺术界在世界艺术家中作品成交额的第三位。其实呢 Merge 的发售模式啊也并非是偶然，在去年的4月，Park 就发布过一个名为 The Fungible Collection 的 NFT 作品，那其中啊也是用到了类似的累积模式。虽然 Park 是一个独特的存在，不过呢，这个模式也为艺术家们打开了新的思路。那未来啊，我们可能会看到很多基于这一模式的新项目。最后，让我们来回顾一下 Merge 的最重要亮点。第一呢，它再次的带火了 NFT 的艺术品；第二，开创了交易合并的 NFT 新玩法；第三，采用不限量发售模式；第四，让 NFT 艺术品的销售额创历史新高。那最后一个项目，我们来说一次里程碑的收购。
2021年接近年关的一场收购再次让 NFT 出圈，也标志着 NFT 这个概念被大公司们认可。数字潮牌企业 Artifact 被耐克收购，消息一出啊，也是让 Artifact 发行的 Clone X 头像系列 NFT 价格出现翻倍。Artifact 呢是一家基于区块链概念下的数字创意公司，它的名字呢与英文 Artifact 人造物发音相似而来。Artifact 呢也是一家喜欢搞事情的公司。Welcome to the Artifact ecosystem。2020年，当 Elon Musk 和前女友 Grimes 他们参加美国大都会艺术博物馆慈善晚宴的时候呢 ，Artifact 的团队呢就通过了 PS 给 Elon Musk 的脚上合成了一双不存在的鞋，并且命名为 Cyber Sneaker。随后呢，以30以太坊的价格拍卖。同年11月份 ，Artifact 又以 Air Jordan 1 OG 为灵感，制作了一双名为 The X Evolutions 的 NFT 球鞋，并且呢，在由团队搭建的拍卖平台展开了为期10天的拍卖。纯白色的球鞋在每一次拍卖达到一定的价格，就会进行一次的涂鸦。在宣布被耐克收购之前 ，Artifact 与知名潮流艺术家村上隆联名创作了名为 Clone X 的社交头像，在20000个 3D 头像附带骨骼绑定，为数字化身提供虚拟空间，时代广场的广告投放，村上隆联名等因素的加持之下 ，Clone X 的头像发售呢，也成为了2021年下半年最受瞩目的 NFT 项目之一。那我们来总结一下 Artifact 的最重要特点，就是将自己成功的出售。那这也给我们的评选画上了一个完美的句号。精彩啊！让我们简单来做一个总结。2021年 ，NFT 基于 ERC721 这一套协议迸发出的创造力和演化能力，是震撼了整个古典互联网。逼迫作品的惊人价格，让艺术家心头为之一振。NBA Top Shot 的收藏玩法点燃了大众参与的热情。加密朋克 Hash Mask。无聊猿这一类的社交头像让 NFT 的热度不断的持续， Artblox 和 Nance 将生成艺术带入了 NFT， 而 Loot 则是打开了 NFT 通向区块链游戏的想象力。最后耐克收购 Artifact 则成为了大公司开始进入 NFT 领域的重要标志。那2021年可谓是 NFT 市场波澜壮阔的一年，你方唱罢我登场了。不过呢，我们发现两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，大家还记得我们在开头的时候说啊，不谈交易量，要关注他们的创新成分。但我们今天再看看现在 OpenSea 的排行榜，那么这些交易量这个名列前10的 NFT 当中，还有不少是我们刚才提到的知名的 NFT， 那是再次的印证了我们开头部分说到的 NFT 在市面上的交易价格和他们的创新的程度，在一定程度上是成正相关联的。另外，或许在今年你也越来越注意到各种头像类 NFT 是频繁的出现，成为了真正大放异彩的品类，升至成为了 NFT 的或者含义。除了 Artblox 之外呢，真正来自艺术家们的作品受到的欢迎程度其实还远低于预期啊。那么 NFT 市场看起来不只是创作者经济，它强调社区属性和金融运作，倒是更像运营者经济。那这些用来作为社交图像的小图片到底有什么价值？是 NFT 的唯一使用场景吗？在牛市的时候，大家放弃了深究这些基石问题， NFT 呢成为了社交入口或者社交 ID 的信念更容易成为共识。同时在区块链代码里流动的经济系统原生的带来了套利的机会，时刻刺激着这场共识游戏参与者们的神经中枢，只要增长能够从中套利，社交图像的信念就能够延续。但我们来到熊市，增长下降，经济系统甚至出现了崩塌的征兆。之前我们讲过99%的 NFT 价值呢都会归零，然而即使是这10大 NFT 从出现到火爆还不到2年的时间，他们能不能穿越时间证明自己的价值还有待考验。但是我们不必简单的将社交头像类比成郁金香花，而是继续的回到对这些基石问题的研究中。感谢大家收看这一期的硅谷101，我们下期见。